哎，说我这个我都死了。啊，回去倒门啊，都开了。都开了。好。这打的很管着，好。给打就管着啊。俺那个大的时候他不赢的了，我也赢不出来了。你可我红着看抖音，我说我刚看他当天，经常就不知道。你上回那天看的，都多少人就看看了。那天我去录视频了，看看。哎呦，好让的，好了，讲完好了。不要不敢闹了。